大家好，我是三姐，现在是东八局时间4月3日周五下午的3点36分。今天是周五，那么我们会在讲完大饼的行情走势之后呢，给大家分析几个比较热门的山寨币种。那么大饼呢，今天是收了一根阳 K 的垂直线，代表着说我们下方是有一定的企稳迹象。但是呢，我们来到这样子的一个下降雄起的通道里，并没有站上我们的通道线之上，在哪些位置上我们才能再次入场做空呢？跌破了这样子的一个通道线的下边缘，是否意味着接下来会有一个大跌的行情呢？我们稍后来看。首先看一下我的频道，主要是针对加密货币进行行情分析，每一天都会给出最新的交易思路，可以满足全球不同时区朋友们的需求。这里呢是我的电报公开频道，你可以直接点击这个链接就能获取到我给大家的公开策略。那昨天以及我们今天的大饼呢，我们大家可以看哈，是走出了这样子的一个上升曲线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啊，下方是来查证测试了一下。那么今天日间以及我们昨天晚上的行情走势呢，是触摸到了我们下方的这样子一个曲线之后，开启了一轮小小的反弹，但是今天的反弹力度并不是很强哈，没有站上我们这根通道线之上呢，我们暂时不要去操作，一定要耐心的等待它，因为今天的交易量呢那是非常的小。那我们在交易的过程中呢，不仅仅是要看我们的 K 线形态以及我们的消息面，更重要的呢是关注我们下方这样子的一组亮灯柱。因为作为我们交易者来讲呢，如果说它是一个无量上涨的走势，代表着说这一轮的上涨可能只是一个诱多的行为。那什么样的走势情况下才能算是一个健康的上涨呢？我们可以参考我们这样子的一段走势，这样子的一段走势中呢，就代表着我们量价齐涨的走势，它就像我们日常生活中的一个烧开水的动作，对不对？必须是说我们的火越加越旺，我们的水才能越来越开。那在这样子一个急速的下破过程中呢，有一些朋友就会着急去抄底。那为什么三姐不建议大家在这种情况下去进行抄底呢？因为它很大的概率是庄家去进行一个抛盘的动作。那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它的量能是逐渐在增加，逐渐在放大的。如果说你对于交易没有时间、没有把握的话，可以加入三姐的公开频道里。那么三姐的每一笔订单呢，都是实时去更新、实时去盯盘的。日线上呢是出现了一个反弹的走势，并且呢，我们通过昨天这样子的一组 K 线来看，它是出现了这种下影线非常长的走势。那只是说庄家去进行一个下破的动作，然后呢去进行了下方的这样子的一个买盘力量，我们就开启一轮小小的反弹。那其实有些朋友呢在昨天看到了这样子的一组 K 线之中呢，今天的日内交易上就已经开出了空单。为什么我们今天在我们的策略群里面暂时是没有给出策略呢？今天的行情走势中呢，首先我们的波动不是很大，如果说我们在这些位置上去盲目的开单的话，是比较磨损我们的手续费的。大家要记住一哈，只有当我们的收益到达了400点、500点之上，我们才能说这一单是有收益的。因为我们开实施合约的话，那么它的手续费是比较高的，至少说我们这一单收益要达到300点、400点以上，我们才能说这一单是稍稍盈利的状态。好，那么今天是周五，行情走势波动不大的情况下呢，与大家分享了一下我们交易上的一些小心得。接下来的行情上呢，如果再次回到了我们这样子一个通道内之上，还到我们前高附近这些位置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在这些位置可以去寻找一个入场做空的机会。那现在由于这种消息面影响非常大的情况下，我们大家做交易的同时，一定是要轻仓去进行交易。那哪些位置上才能去进行抄底呢？有一些朋友说，会不会再次去来到我们下方更深的地方去进行测试呢？我们在日内短线上来讲呢，目前是没有跌破我们的曲线。那么下方65000附近呢，它是有一个比较强的支撑。如果是说价格来到这里去进行测试的话，65000附近呢，可以去进行一笔现货的交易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4小时的盘面。好，那么4小时盘面上，我们可以看哈，现在是走出了一个稍稍有一点点反弹的走势，但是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反弹呢，并不代表说行情的翻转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啊，上方68500到69000附近是测试了比较多的次数，来到这里之后形成了一个天然的阻力，所以说如果大家求稳的话，那么我们来到这些点位上再来去进行入场。现在这种行情走势不太明朗的情况下，我们只做我们抓得住确定性的交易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以太坊。好，那么以太坊呢，同样也是来到我们下轨附近之后呢，开启了一个反弹的走势。但是我们可以看哈，整体的波动呢是在我们的下轨附近，没有说触摸到我们的中轴线。那么我们以太坊的交易计划呢，就是有2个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来到我们上方2140附近。那么来到这里之后呢，它是有非常多这种向上插灯测试的走势。我们来到这些位置上去寻找一笔入场做空的机会。好，那么同样，如果说下破回来，来到我们这种下轨边缘的时候，没有跌破的情况下，我们直接去入场做一笔现货，或者是我们的短多交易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其他的山寨币种哈。
好，我们首先呢看一下狗狗币，狗狗币呢目前是这样子一个窄幅的震荡里面，现在呢是靠近我们的下轨边缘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啊，它的反弹力度呢稍稍比其他的币种强势一点，因为我们可以通过前2天的这种 K 线来看，它是出现了这种放量下跌，但是没有跌下去，对不对？甚至是说它是收了一个长的上影线，实体的部分还是比较小的。那么如果是伴随着大饼的上碰呢，狗狗币有可能会来测试我们0.1的位置，来到这些位置上呢，我们可以去尝试入手做一笔空单。现在这种行情不确定的走势情况下呢，山寨币种我们尽量就少碰，我们尽量就去做我们的主流币，因为我们要把我们的资金去进行一个合理的分配。现在由于我们的石油以及我们的黄金，还有我们的比特币呢，它的整体波动会比山寨币来的更加多一些，交易的机会也就多一些，所以呢，目前来讲我们就不考虑去做一些山寨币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其他的币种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GEC 呢，同样也是在上方筑顶之后出现了这种行情波动越来越小的走势。那现在是不是可以去进行抄底，或者说我们去入场做一笔空单呢？那尽管说我们下方是出现了个 W 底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它的反弹是怎么样的？反弹上来之后马上遇阻回落，反弹上来之后马上遇阻回落，并且我们可以看啊，它的下破是来到200附近之后就开启了一个止跌的动作。如果说我们想要去交易 GEC 的话，我们首先第一个关注的点位就是来到我们上方280的附近，来到这些位置上，我们可以去入场做一笔空单。同样啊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下方支撑在哪里，就是在我们180的附近。如果说它来测试到我们下方180的时候，我们在这些位置上再去寻找一个翻转的信号。好，那么这个是关于今天的盘面分析。明天是周末以及我们清明节的小长假，那大家可能会进行一个踏青或者赏物的动作。不管有没有假期的话呢，三姐也会在我们的策略群以及我们的视频中呢，给大家分析最新的行情走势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关于本周的行情分析，感谢您的时间，我们下周再见。